洛杉矶参加我们的讨论。六四天安门事件26周年，欧洲各地民众呢也自发展开了各式的纪念活动。好，我们现在就现场连线美国之音驻伦敦特约记者江静玲。静玲你好。曲波。喂，静玲你好。我们知道现在英国呢是啊英国呢也民众也举办了一些活动来纪念六四的这个26周年这个纪念日，给我们介绍一下英国的情况，静玲。好的啊，徐波，英国这里今年的纪念活动呢，主要是集中在今天的晚上。那么英国各界呢，将从今天当地时间晚上7点开始，在伦敦的这个中国使馆前举行这个烛光悼念会活动。那么纪念呢，写26年前在天安门广场上牺牲的生命。那么根据这个主办单位呢，在今天晚上的这个悼念活动中呢，他们将逐一的读出那些当年在这个天安门广场上罹难者的名字。那么同时呢，也将关切那些在天安门事件后遭到中国当局拘捕，那么到今天一直在牢中和那些下落不明的一些民运人士。那么这项活动预计是2小时，到今天晚上9点截止。徐波，好的。那么据报道呢，欧洲其他地区呢也出现了纪念六四的这个自发的这民众的这个活动。静玲，你也给我们一起介绍一下好吗？好的哈。那么欧洲的这个其他国家，包括了这个法国、荷兰和德国呢，也都在这个六四26周年的前后展开了不同的纪念活动。那么法国呢，是和往年一样，在六四前的这个周末呢，在这个象征自由民主的这个巴黎人权广场上，举行了这个悼念活动。那么呼吁大家不要忘记那些为争取人权罹难和努力的人啊。那么今年参与的人士除了海外的民运人士之外呢，还包括了这个西藏和维吾尔族的族群的人啊。那么另外呢，就是在荷兰呢，今年呢是以这个揭发六四真相为主轴进入这个校园里面播放的这个六四的纪录片，那么让新一代的中国留学生了解这个天安门事件的真相啊。那么此外呢，这个鹿特丹的中国城在六四前夕也举行了这个图片的纪念展，而来自欧洲各地的代表呢，也在昨天晚上聚集在这个德国的大城斯图加特，以这个八九的这个民主梦和这个自由魂为主题啊，举行这个研讨会、图片展和这个演讲活动。那么主要是在提醒大家，六四这一天是中国的国殇日啊。徐波，好。我们感谢美国之音驻伦敦特约记者江静玲。